兴和大家在新一期的留学生节目中见面了。本周啊，因为快过年了，所以那个我想给大家带来一些不一样的一些新的采访主题。之前我很多采访主题就比较严肃啊，都是讨论一些留学的什么排名啊，怎么样择校啊，怎么样复习啊，压力有点大。今天我们也不是说压力，今天那个压力小，但是今天那个主题不一样，有点活泼。我们找了一位在美国学习歌剧的同学啊，请他来聊一聊，关于美国艺术啊留学的一些话题啊。麻烦现在给大家打声招呼吧。好，大家好，我叫梁月山，我现在就读在美国的克利夫兰音乐学院，现在是一名 professional study 的学生。professional study， 对，所以从那个我刚才介绍了，你是从现在美国学艺术类的，嗯，那么你刚才说 professional study， 这是一个什么意思呢？它是就是特别强调专业性的，就是它没有一些理论上的要求。那些 academic 的课程都没有，都没有。对，主要是强调专业性。然后其实这个课程在美国的话，它是，对于美国人来说，有的人他也许觉得你不需要念 master， 他那个 master 是为了以后读博用的。那你就可以本科毕业以后念一个这个 professional study， 然后你可以去，申请一些，比如说歌剧院的什么青年 young artist program 这些之类的。嗯，那之前因为我们还没聊到你是学什么，你是学歌剧，那歌剧里面有什么细分吗？比如说我不太了解，还是说你们就都是一种歌剧？就都是一种。你要说分的话，也就是分声部，比如说女生有女高女中，男生有男高男中这样。好，你能谈谈你当初为什么会选择学习歌剧吗？其实纯粹就是爱好。就是爱好。对，爱好很重要，不然也不会说坚持到现在。也就是说你小时候就喜欢上了歌剧。哎，对。有家庭的影响吗？比如说可能小时候就自己就是爸妈会发现我喜欢唱歌，但是那时候我也是还没有意识的，就是自己喜欢唱歌，然后爸妈就觉得他也许有这方面的天赋可以培养一下，然后就这样。我明白了，就是还是说你爸妈还是就是你爸妈觉得你有天赋。对，因为我觉得小时候一般要去练一个非常难的东西，比如因为我知道小时候歌剧这种基本功肯定也要练啊，对吧？嗯，肯定是有可能父母那种压力会占很大的作用。举个例子，弹钢琴的朋友们，他小时候得多累啊，多无聊啊，但是肯定是父母在旁边推着他，对吧？但其实学歌剧我是就你也没办法学得太早，因为你得等到你变声青春期过后以后，你那个嗓子不是童声的时候你才可以开始学。在这之前就真的是爱好，我们会去参加一些什么儿童合唱团啊等等等等之类的，那些老师会给你建议，觉得哎，你的嗓子也许以后可以继续学这条路之类的。那你那些基本功是怎么练的？比如说美声啊，会有那种练这种东西吗？对，我们每次唱歌之前都是需要开声的，然后这也是一个练习的过程，不光是说热嗓啊怎么怎么样，也是比如说因为你不可能一上来就唱一首很难的歌曲，你一开始也是要先唱一些简单的，比如说一些元音 R A E O U 之类的。对，因为今天我们主要还是问那个在美国留学啊。嗯，那我知道你之前在中国也是学歌剧，嗯，到美国也是学歌剧，那么你觉得在中美两国对于歌剧教育有什么差别没有？其实我觉得我在国内不能说是算学歌剧，应该就是在学声乐，就是学一些特别技巧性的东西，因为也是基础嘛，你不能一上来就在台上演，你没有这个水准，对吧？然后但是到了这边以后，我发现他们也是虽然这个也强调，因为我们有一对一的课程也是在培养技巧性的，但同时他们也没有放过学歌剧的表演上的一些东西，因为他们本科生我们也一起上课，他们本科也就开始学这些了，所以这就是我觉得为什么这里好呢？因为你从一开始入门的时候你就开始接触表演的东西，而不是只是说哎，我站在台上我把这首歌唱完就完事儿了。我那时候其实那个时候就是一个叫声乐系，声乐，对，声乐系，然后呢人也比较多，你懂的。然后不是说每节课或者是每周除了一对一的专业课以外，我们
在台上演唱的机会并不是特别多，而在这边呢，老师会想方设法给你在台上提供机会。嗯，比如说我们有那个studio class， 就是一整个 studio 的人都坐在一起，然后你在台上唱，大家在你唱完之后，大家给你一些他自己的建议和反馈，这样我觉得就特别好。而且这个频率是不是也挺高的？对，一周大概有，只要你愿意，三四次没有什么问题。就是说一周可以在上台表演三四次。对对。那有没有那种面向于观众的，就是售票或者是免费请外面观众的表演机会？我们是像他们研究生的话是，两年要开两场个人的独唱音乐会，这个就是很正式的那种。然后还有包括我们学校排的歌剧嘛，那也是售票的。对，虽然不是说一直不是独唱，但是那也结合了表演，那就是正经的大家在演歌剧了。我据我了解，其实有一些音乐学院，比如说中央、中国上海，他们应该也是都有在排。其实像现在我之前的母校星海，他们现在也在排，但是因为毕竟比如说学校的人数本身就比较多，而且你不可能说我很频繁的在排歌剧，而且你还有别的课要学，所以他们的注重点我觉得还没有说这边这么的注重。对，那么这个当然我们聊了在美国和中国学习的差异，当初你选择来美国的话，那时候你做了些什么准备呢？在申请的时候？其实我觉得对音乐生来说，也许最大的难点就是托福哦，英语。对，反正对我来说，我当时是挺难的。我前前后后一共考了八次，到最后我考了，就是因为真的，也许是之前觉得自己学音乐嘛，那我。文化课也不用说，对吧？但是后来真的面对自己说，我决定要出国了，那这英语就是必须要拿下的。所以说，也就必须付出努力。对，因为那就给我们很多国内正在学艺术，然后想出国的同学给了一个很大的启发。嗯，就是说你们如果想出国，必须得英语要早点。是不能放下，不能放下。因为知道我都知道，因为我也是这么过来的。对，高中的时候是自己的，也许是个巅峰。嗯，但是你进了大学，比如说你学音乐或者怎么样，你可能就不会把这个先放在一边了。嗯，我当然了，也有那些本来就条件基础好的。我是说像我这样的，对。如果你要申请的话，就是在大二大三的时候就要开始考了，因为避免很多以后你把精力全部都放在语言上，而不是放在作品集上，那就很吃亏了。说完语言，那从专业角度来讲，你就准备作品集吗？申请。对，我们申请是除了语言，你就要准备作品。作品是什么样子？就是一个设想吗？其实就是在台上唱，比如说每个学校的要求都不一样，每个学校的要求都不一样，有一些会要有三首，有些只要四首或者是六首，这些你都要去查的。然后把它拍摄下来寄给学校，还是说学校直接看你，还是说你要到学校去呢？我们有两轮，第一轮初试是那个你要寄你的录像的，然后有些都是在网上提交你的链接啊什么之类的，然后到了第二轮，他筛选了一部分以后，他就会给你发通知，发那个 audition 的邀请。你可以来美国复试，也可以选择继续提交一份你也许更完美的那种录像去复试，都可以。你当初是两轮？我当初是过来复试。你是过来复试啊，那么厉害。那就是说过来复试的话，就是是不是有点像电视选秀节目一样？三个评委你在这儿站着表演。有点那个意思，有点那个意思。那就有点像试镜。对，就是那个意思。对，试镜。是的。好，那就说完了这个专业，也说完了学习上那个语言上的准备。那么还有呢，我想问一下，比如说你到美国来学习啊，学习歌剧，那当然是花了很多的心思和当然金钱上也要花费，包括自己投入。那么你是怎么将来有没有一个规划呢？就是说你到美国来，因为可能可以给大家带来一些不一样的想法，你的规划是什么？之后的一些其实我的天，其实在我来之前，比如说我本科刚毕业的时候，我还真的不是特别清楚以后要干嘛，但是这两年的学习下来呢，对自己也有一个比较清楚的认识，比如说我大概也能够知道我能够达到什么样的程度，或者是我的条件到底是天赋异禀还是就普普通通，都当然了，这不是决定性的，看你怎么想吧。就我自己来说，
我觉得我还是比较倾向于升一个 master， 然后再考，再把那个 DMA 就是那个 doctor 拿到手，这样以后对就业来说，因为我是想回国的，对就业来说我也比较好就业一点。就是其实本科怎么说，你进小学中学也许还没有什么问题，但是那如果我既然出了国了嘛，我就会有这样的想法，我就会想要更好一点，所以那我就读想念个博，以后也许我可以进一个高校啊等等等等之类的，这是我的一个想法。我觉得这个非常清晰啊，因为很多国内高校要招聘讲师，肯定都是他们最好的希望你是国外的博士，甚至在国外还教过书。对。那在国外一般读到博士这个阶段，他你都有教书的机会，他会让你去带一些课。对，所以这样就很，对于那些想要从事那个音乐教育或者是以后高校音乐教育领域啊，到美国来留学的，是一个不错的选择。是。接下去我要问你一个，因为我的问题挺多的，因为大家好不容易约到你啊，有一个问题就是，我听说有些人啊，他们说美国音乐学校种类繁多，包括美国综合性大学也有音乐系。包括像 CIM 或者是纽约那个叫什么专业性的音乐学院，有很多啊，就排名第一的好像叫什么 Julia 对，说那个也是很美国很多这种专业性的音乐学院。嗯，那么对你来说，你择校的时候你是怎么考虑的？你觉得是综合性大学的音乐系好呢，还是说那些专业音乐学院好呢？说句实话啊，我觉得对于尤其是对于音乐生，大家都清楚我们是一对一的课程，其实选老师我觉得比选学校更重要一点，因为你就是这个老师一对一在沟通的，这个老师的好坏就直接决定了你能不能学到有效的东西，或者是他适不适合你这些问题。当然了，如果但是其实也对国内的学生来说也有限，因为你毕竟在国内嘛，你也没有办法说我先在考学之前来接触一下老师，这都是不是每个人都能做到的。所以怎么说呢，还要考虑一些别的问题，比如说地域啊，机会啊等等。比如说像在纽约，我有朋友他们是纽约，他们都是会考虑，比如说我在纽约，那我离那大都会歌剧院很近，我经常可以看这些东西，对，都是他们考虑的点。然后像你说的综合性大学和音乐学院，其实我认为它没有什么过多本质的区别，如果是一定有区别的话，那是它会很明显的在招生的网上会写出来的，我们是比较注重理论的，那也许会要你提交一些 GRE 的成绩啊等等之类的，或者是怎么样，这些都是可以查到的。如果他不说，比如说你升的就是 Master of Music from Voice Performance， 那你就是一样的，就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也许会有一些细微的，比如说有的学校我一年排两部歌剧，有的学校我一年只排一部，这种都是比较细微的差别，这都是可以通过后续去了解的。明白了，我稍微总结，就是说，稍微总结一下，就是说在综合型大学里，它的音乐系可能和专门的音乐学院是一样的，所以每个大学情况不一样，对，也有可能不一样，所以大家要每个大学逐个去分析，要去查的。那个入学难度呢，都差不多。其实你好的话，你去哪儿应该都不是什么太大问题。当然了，学校里，我现在就是因为我现在在申请新一轮的 master 嘛，我已经申完，我已经参加完试镜了。然后我也会有再加上在这边待了两年，我也知道有的时候并不是说你不好或者是怎么样，他也会根据我的需求，比如说今年我们学校就缺一些特别大号的女高音啊抒情，那我们就会着重去考虑这些人。对，他是有需求的。这也是跟那就跟运气有关了，他正好你今年报这个学校，他这个学校就缺你这样的人。对，就这样就比较，那就运气了。当然这些差不多啊，就聊完了。我就想了解一下你那个学歌剧啊，是不是还要学很多不同种类的外语？我看到你在意大利也有表演，在欧洲也有表演。那种小语种你怎么办到的呢？怎么学习到的？怎么学习的？其实我们当然在这边的话，它是有课可以选的，对吧？我们是可以去上那些德语课、法语课、意大利语课都可以。然后还有我们还有专门的那个 diction 的课程，就是教你那些发音的，就是不讲语法，教你发音。然后这些都是特别有必要的，因为你想象一下，如果一个外国人，他唱一首中文歌，如果他的中文说的特别的标准，那如果他的那些技巧稍微弱一点，你都会觉得他特别的好，
是会有这样的感觉，所以这是最基础的东西，特别重要。我觉得这边也就是特别强调这些学习，他着重要求你，他要求你去学这些，就特别的地道，就是这种感觉。对，就是唱的时候至少要唱出对地道，不能让觉得让人家觉得是这是一个、啊、就是基本的素质吧，我觉得。那你看到你当然观众朋友肯定很感兴趣了，你那个欧洲也表演过啊，美国也很多表演，但给大家这个送了个小福利啊，过年我们那个嘉宾他会啊在节目的最后啊给大家提供一段他表演的画面啊，给大家看一看他是怎么样唱歌剧的。也希望大家呢给大家送上一个新年祝福吧。我们看这个节目呢很多都是一些准备出国的留学生和一些家长。那么希望大家呢过年呢过得愉快。那我们今天采访呢差不多就到这里。那我们这个嘉宾啊，大家有没有发现他的声音特别好听？我是发觉了，因为他这个讲话就可以听得出他的声音特别好。那么在将来当然唱歌剧肯定是更好了，对吧？好，我们这里谢谢你今天的时间。谢谢我希望有你在美国那个生活学习各方面都能够实现自己的理想。好，再见。再见。